大家好，今天要跟各位介绍啊，一个观念。前几天啊，就有一个客人啊，他来找我。那他找我的时候啊，其实啊，他之前给人家算命的一个经验相当的不好啦，尤其啊，这一些啊，算命的通常啊，都会跟他讲，孩子哦，他最主要是因为他的孩子哦。他说他儿子有活过30岁啊，想来找他，看着他女儿啊，说啊，42岁有大劫哈。其实啊，基本上他儿子也30岁了啦那在这种情况下啊，其实这一些都是在他很早的时候也就是说他孩子啊刚出生的时候，他去找人家算命理师啊。看了这个八字以后啊，就直接把它盖起来，就说啊，这孩子有活过30岁啊，再来找我。其实啊，这个就造成了怎样？这个妈妈内心的不安，她二十几年了，都一直谨记着这一些那其实啊，我觉得那命理师很笨你为了要图解你很厉害，就做人家一次生意。要是我的话，对不对？就每年批，最少我也可以赚个20几年，每年批流年嘛，每年3600嘛，对不对？干嘛嘞？对不对？这一次性的就吓死人家了所以他们这一些命理师啊你看都犯了一个他们都啊把生死讲出来，但是呢，是不是真的就如这些人所讲的？当然没有嘛。可是呢，就是因为命理师啊，跟人家讲的这种话，造成人家内心啊挂念着20几年然后来找我，我看一下，这个没有什么啊哪有什么一大堆土啦就不好。我都觉得莫名其妙的所以啊，在这种情况下我再重申不要犯这几种错误。在命理师里面有几种错误绝对不能犯第一个叫做直接论人生死论生死啊，它是一个吃力不讨好的事，而且它只会有反向的效果而已什么叫反向的效果？就是说啊，它只会你论准了，人家说你乌鸦嘴啦那你论不准呢，人家你不准是最好，但是呢，人家总是会提心吊胆，人家总是提心吊胆的好不容易熬过了，哎呀，我没事。可是呢，那本来你就看不准的东西了啦。你只是让人家在那边穷紧张。那在这一种案例里面，其实非常非常多我学生里面也有这一种情况。那就是说啊，我学生当中有学完八字他回日本以后啊，他爸爸就突然跟他讲，他只能够活到今年。他就傻眼了奇怪，你怎么会活到今年？他说他以前啊去找一个紫微斗数老师啊，这紫微斗数老师说他只能够活到今年而已。他就很讶异，你知道吗？他就去问其他人，然后到最后八字，他爸爸八字给我说：“哎，不会有事啊，不要紧张啊，也没有看出来任何什么意外的一种情况都没有啦，所以说就不要紧张。”时间现在已经过几年了，他爸爸依然活跳跳的。可是呢，各位。这个命理师那时候跟他爸爸所讲的是记了多久啊，可是呢让他那么紧张，结果是怎样？白操心一场。所以啊，我们在命理师里面啊，论生死这一块尽量去避免啊。我简单的跟各位讲一件事啊，论生死没那么简单啊论生死没有那么简单啊而且也轮不到你去论了
不要为了展现神算哦，你活到几岁？他那一种这一种论法只会让当事人内心彷徨而已哦。所以说这个客人里面为什么啊？他担心了二十几年，因为他刚出他小他的那个儿子刚出生，他就给人家算啦、啊。命理师做了这个动作，对这个命理师啊，可能啊是第一高手哈、哦，但是呢。第一高手不是这样当，只是造成别人的一个彷徨无助。更何况活过三十岁，也表示说还有三十年可用。那才刚出生而已，还有三十年呢、欸，对不对？算很多了啦，该怎么做，对不对？而不是一口就给人家断了，就他没什么用了，不对。好，所以说这是第一个，这是第一个。先，我们不要去论生死哈，不要去论生死，因为论生死是吃力不讨好的一件事啊。那我在之前有跟各位讲，就算已经到了这一种状况，那是一个病人的一个情况下，我也说过了，活人是不讲时间的哈，死人才论时间的哈。活人他只要是有意识在，绝对不讲啊，他的期限是在哪里？那等到昏迷了，才来跟他的一个家人讲说啊，大致上是什么时间点。不然的话，假设这个人他在有意识的情况下，突然呢、啊、接收到了他这个讯息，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病人。那我们也知道，一旦人啊失去希望啊，我只能够活到明年哦，原来我的病这么严重，他可能连明年都活不到，会整个失去希望。那可是呢，当他真的呢已经啪的一声倒下去，已经昏迷不醒的一个情况下，这时候你才来跟他的家人讲说他的危机点是在什么时候，这时候对你他们家长心里都会有一个什么心理准备，而他就说哎呀，那差不多了哦，那什么时候假设呢他是在拖过这个时间突然醒了，诶，客人也会跟你讲啊，对吼、哦、老师真的准了，最危机的时间让他过了。那假如是在这个危机点之前就挂了，客人会说对啊，老师真的很准吼、哦、真的熬不过就是熬不过。那假如就算熬过了然后过来就死的，那也没有办法，最起码客人他都有一个心理准备、哦、一个心理准备。所以说啊，论生死这一块、哦、尽量不要、哦、尽量不要。那假设你真的去碰到了这一种病人的话、哦、我说过的话、哦、活人不论死、哦、死人、哦、才讲年、哦哦、活人不论死，死人才讲年。活人就是他意识清醒的时候，只要他还有意识，都不讲时间，而是跟他讲该怎么做，你会变好。那死人就是已经昏迷不醒的人，他已经听不到任何话了，这时候才跟他家人讲说，他大致上时间点是在什么时候、哦、所以说各位、哦、你要先记得命理师的第一个大忌、哦、论生死、哦、论生死。那第二个大忌呢，其实叫论病因。第二个大忌叫做论病，其实啊，命理师只是懂命理而已啊，命理师只是懂命理啊，命理师根本就不懂医术、哦、可是呢我们发现到很多、哦、命理师哈、哦都当起医生了、哦、论什么病什么病、哦、我说真的啦，你是对病情有多严重啦、啊、你是有多了解啦。那假如这样的话，医生就给你当就好了。往往这样一讲的时候他又退却了，为什么？因为他本来就不会治病，他只不过是懂个一个五行深刻，懂个一个五行深刻，你也顶多只能够给人家一个大方向而已啦，你只能够给人家一个大方向，保养的大方向，该注意的大方向。
哎，怎么会变成事后？你是医生，你是权威哈？哦，这个是他这个病，然后是因为怎样造成呢？哦，所引起的，我、哦、还会讲那种病理的那种专业名词，那你来医啊，对不对？都退却了。我跟你说啦，连医生都没有办法，命理师算什么东西啦？哦，连医生都没有办法了，命理师算什么东西啦？哦，所以啊，不要，哦，以为一个八字哦，你懂了以后，你上知天文下知地理，你不懂的事多得很呐、啊。哦，你不懂的事多得很、啊。所以啊，不要去犯了这一些哦，导果为因哦，他因为是因为五行生克里面怎样造成他这个病啊，然后这个病跟你说了。很病因齁，你只要全部拿出来哦，几千几万种啊，你根本就搞不清楚哪一种是哪一个啊。我们只是一个命理师啦，我们只是知道金木水火土而已啦。嗯，你有读过医学吗？没有嘛。那假如这样的话，为什么你就当起医生了咧？对不对？那我再问各位一件事啊，我再问各位一件事齁。今天啊，钟嵘大师哦，然后呢？你说你的脑部要开刀，我看了两本医学的书跟脑部有关的。我是命理大师哦，我来帮你开刀啊。嗯，我有看两本书啊，为什么你认为你这时候怎样？你不要来吵我，为什么？那个那么专业的东西，哪有可能啊？你看两本书你就懂，啊、那还会说因为你懂命理，你我就很放心。你自己都会这样想了，那各位，为什么当你学了一个命理以后，好像什么病在你的手里，好像都是理所当然的？不太可能哈，不太可能。所以说啊，命理师的哈两大毛病哈，其实啊这两大毛病是总归一句话。总认为自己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啦，不愿意承认说啊自己啊其实就没有那么厉害啦，就是没有那么懂啦，就是这么简单。但是我先跟各位讲，这两个你不会论不代表你不厉害，不代表你什么都不懂，了不了解？因为医病本来就是医生的工作，生死本来就不是我们人在决定的，所以说这两项没有关系，你情愿放到旁边去，你情愿放到旁边去啊。生死的部分啊，简单的跟人家讲一件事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呐啊，生死就这样给他带过去，所以说想要从八字里面看到，真的是有点困难了。那论病呢？很抱歉了，我不是医生，连医生都没办法了，我命理师怎么会有办法嘞？哦，甚至啊，我学生说啊，他有遇过这个，结果对方反问他：古代的时候医生都会八字啊，那、啊、你们怎么会医术的都会八字啊？也就是说八字可以治病啊，为什么你学了八字你不会治病？我就问他：那是医生会八字啊，又不是命理师会医术啊，了不了解？不要把它导果为因，很多人都导果为因哈，是医生懂五行生克，懂八字，而不是命理师懂医术哈，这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哈。所以啊，人家只要这样反问的时候啊，你就问他这样子，那甚至啊，就举我刚刚的例子跟他讲啊，你只要这样的话，好啦，我来啦，你假设。你脑部有病要开刀，来啦，我读了两本医学跟脑部有关的书，你肯不肯让我开刀？我懂欸，我懂命理，我懂八字欸，我也有读过两本书啊。我跟你说，他绝对当你白痴。可是呢，为什么这么白痴的行为，到了一个懂命理的身上，就非常非常的明显，齁，非常非常的明显。所以各位，记得一件事，我们都不是全能的人，就算你读了你懂了命理，你只不过只是比别人多懂了一些命理而已，不代表你比人家厉害多少，
要有这一个自知之明，要有这个自知之明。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那大家下次有缘再见，拜拜。